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邓恩熙，在剧里面饰演的角色叫做陆苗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凌赫，我饰演的角色叫做江皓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任志豪，饰演的是施彻宇角色。陆苗是一个可爱、活泼、大大咧咧的一个女孩。江皓月是一个高冷的学霸，温柔的哥哥。施彻他是个阳光、善良、勇敢且中二有正义感的一个少年。我也想问，上一部戏《快把我二哥带走》里面的哥哥是属于那种特别沙雕、更外放的一个哥哥，江皓月呢就是属于比较内敛，但是呢他又是属于那种可能不理其他人，但是直宠陆苗这样的一个这种哥哥，是吗？不是吗？嗯，那是不是吧？看来在他心中不是，可能相处模式会有一点不一样嘛，但都是兄妹的那种感觉，嗯。性格来说就是江皓月本月，但是如果颜值上也是，如果上也是有什么好，但还是有挑战的。如果说要挑战的话，其实还是江皓月其实是一个受过伤的人，很多时候行为上面，然后习惯上面，对待一些事情的态度上面都会有不一样，这是一个我需要去注意的地方，也是我需要去塑造的地方。身体上面的不一样会引发很多的连锁反应。对，那挺难的。嗯，是。有一场就是陆苗他高考忘记带学生证了，如果是我肯定是很顺利的就能把准考证送到陆苗手里，但是江皓月他是一个受过伤的人，他在这个过程中就会经历很多正常人所经历不到的困难，到最后送到他手里面那种状态也不是都是不一样的。我呢，我塑造角色的时候，施彻他其实是一个很阳光、很开朗、很乐观的一个男孩子，但他心里出现一些心事的时候，施彻他是可能是闷在心里，可能有人会发现，可能在这个诠释的过程中可能会有一些处理的不妥当，然后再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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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现在为止明白了施彻怎么想的，所以说现在已经磨合得很好了跟施彻。初中三年的时候，因为经常在外面拍戏嘛，其实跟同学的相处时间会比较少。印象最深刻的也是我有一次回去的时候，他们还在上课，然后我就在那个门缝啊，就那么看着他们，然后他们就发现我了。我把门一打开之后，他们愣了一下，然后全班就开始鼓掌。就那一瞬间是让我觉得哇，好温暖啊！原来我那么久没有回去，大家还是记得我。好温暖。记得我们有一场戏是在教学楼底下拍的一场戏，还记得那天就是很多人看的那个，就那一天我就感觉到哇，好像突然回到高中时代，因为我在高中的时候天天每天下课都是同学们会跑到走廊上趴着，那一天我就感觉到自己其实好像离高中生活有一点时间了，但是还是很怀念。回到过去我的 idol 是 EXO 里面的边伯贤。是的，我是在很早之前有去买演唱会的门票去看他们的演唱会，但其实那会儿因为比较小嘛，然后包括什么经济能力啊，可能也不太够，所以我买的都是很靠后面的票，很后面就看他们就是像蚂蚁一样的那种大小，就只能靠大屏，激动的说不出话来，就是，要我就哭了。哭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觉得哭这个事儿是当下，万一真的很激动，可能真的会有吧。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明明是一个红V，但是每次那个抢热评都抢不到前排。他生日的时候，我去给他发评论，我发好久才能翻到我自己，太困难了。有。那当然有了，贾斯汀·比伯，这不用说，大家都知道啊，也不知道的也要知道了。我的偶像，张学友，我从小就听他的歌，因为我爸喜欢张学友，所以说跟着他会一起听他的歌。两个角色是两个截然不同的角色，年龄层次也不一样。古装扮相的话，可能会更加成熟一点，然后更加有王爷范儿一点。江皓月可能就更加年轻一点，更加少年感一点。那谢谢。哎呀，这愿望其实就是希望大家顺顺利利吧，希望我能够越来越壮，越来越有肌肉就够了。
啊，开开心心的。就是我想要尝试演一些那种城府很深的角色，但是我现在演不了。我觉得我25岁以后可以，我的状态和我的人那时候的心境，然后呈现出来的角色，很期待，很期待的。脸啊，眼，回去给你吃竹荪烧肉。你腿不好，以后我罩着你。咦，我说什么呀？你知道我这两个都能接上了，我想想，不要紧。你觉得陆明会喜欢我？那肯定打游戏，和好朋友一起打呗。嗯，他约我出去吃饭，可以。其他的算了。胖二十斤，胖二十斤，胖二十斤，是自己吧？自己吧，我觉得。画完了，好了，好了。这么可爱。对啊，自画像嘛。虽然说我的画画水平有点拙劣，但是大家都看得懂是啥吧？画了个香蕉。这是个月亮，而且还是月亮。嗯，皓月，皓月，加皓月。大家好，我是邓恩熙，在我和我的时光少年里面饰演的角色是陆苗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时光少年这部剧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喜欢这部剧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凌赫，我在我和我的时光少年中饰演江皓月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我和我的时光少年里面的施彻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这部剧，如果你关注了，那你就财源广进，喜气洋洋，洋洋洒洒，恭喜发财，财源广进。